一年四季，春夏秋冬，一家人围在桌上吃一场团圆饭，这叫过年。李老师啊，你在这儿呢？我舅闺女啊，忘没忘你十二岁那年给我炒菜，把味素当精盐放了，一手糠破皮了，八好呗。走。你跟哥说实话，你在北京混的怎么样？爸，跟我去北京住。我上那去干啥呀？你一个人在这住不放心。你走了14年搁北京，我不也过来了吗？过年了，都回来了，就等你了。不想过年了。我要是在北京能经常吃到你炒的菜，那该有多么的幸福！爱一个人就爱他全部。来，妈，我明天就能回家了啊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，过年好。